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一直以来，大家看到的韩国艺人通过极端方式离世的新闻已经很多了。在韩国，艺人到底是不是高危职业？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艺人想不开？2021年1月25日，韩国新闻报道了韩国女演员宋佑廷离世，年仅26岁。其实宋佑廷是在2021年1月23日就已经离世。1月25日是宋佑廷出殡的日子，灵堂设置在了首尔医院江南分院殡仪馆3号室，墓地选在了首尔追慕公园。因为疫情，所有的流程都会低调地进行。宋佑廷的经纪公司 Sublime Artist Agency 方面也表示，演员宋佑廷已经去世。这位小姐姐是韩国著名的模特和演员，虽然国内没有怎么听说过她，但是也有不少人看过她出演过的影视剧。宋佑廷曾经出演过韩国影视剧《学校2001》时期，《黄金彩虹》，《致我的名字》，《说出你的愿望》。虽然通过这个方式认识宋佑廷，但是还是被这位小姐姐的颜值惊艳到了。生前工作时候的照片，不愧是模特，表现力真的好强。微湿的头发，干练的造型，搭配金属质感的耳环，小姐姐生前的时尚品味一定非常好。生前这位小姐姐出演的剧不多，但是她的五官真的好惊艳，映照中更能体现出她立体的五官，长相大气，而且自带忧郁的氛围感。看到小姐姐的映照，能够看出来这份忧郁感可能是真的内心忧郁，没有了活下去的勇气，离开或许是一件好事。内心挣扎了无数次没有得到解脱，离开这个世界或许真的对他们来说是一个解脱吧。从2019年开始，已经有很多韩国艺人都被报道出通过极端方式离世。2019年6月29日，韩国老牌演员全美善在酒店中去世，享年49岁。2019年10月14日，崔雪莉在家中自缢身亡，也是1994年出生，年仅25岁。2019年11月24日，崔雪莉的好友具荷拉在家中离世。1991年出生的具荷拉，年仅28岁。具荷拉曾已经自杀过一次，但是被人及时发现，送往脱离了危险，休养了一段时间，他重新在日本开始演艺活动。不知是不是雪莉的离世压垮了他最后一根稻草。在雪莉离世一个月后，具荷拉也离去了。紧接着2019年12月3日，韩国一位男演员车仁和离世。2020年9月14日，韩国女艺人吴仁惠在家中昏迷，在抢救中稍有恢复心跳，但是最终还是未能脱离危险，享年36岁。警察判定她是自杀，没有被侵害的迹象。他们的离开多多少少和抑郁症都牵扯上了关系。全美善是因为常年经受抑郁症的困扰，崔雪莉、具荷拉、吴仁惠三人在韩国经受过很严重的网络暴力。短短2年多的时间，就已经有如此多韩国艺人选择了离开。韩国娱乐圈到底是怎样的压抑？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